订阅本频道，长期更新明星资讯。最近靳东的新剧《西北岁月》火了，听说把不少流量明星的剧都比下去了。这剧讲的是习仲勋年轻时候的故事，场景那叫一个真实，黄土高坡、土坯房，看着就让人觉得回到了那个年代，不像现在一些电视剧，假山假景假脸，全靠特效和滤镜，一点真实感都没有。这部剧最打动我的地方就是它的真实。以前看战争片，很多都是棚里拍的，一看就是假的，但这剧不一样，他把西北的荒凉、艰苦拍得淋漓尽致，让人感同身受。就拿第1集来说，那漫山遍野的尸体、枯树，真真切切地展现了战争的残酷，还有那土墙茅草房，配上隆隆的炮火声，一下子就把人拉回了那个年代。剧组为了还原历史，真下了功夫，不仅场景真实，就连演员的表演也很到位。靳东一口山东话，于和伟一口东北话，在那个年代的西北，还真不违和。想想看，来自五湖四海的人，为了建设大西北，聚到一起，说着不同的方言，这才是真正的历史。还有剧中的细节，更是让人叫绝。习仲勋宣誓入党时的场景，墙上的党旗，破旧的煤油灯，掉色的茶壶，这些细节都把那个年代的艰苦展现得淋漓尽致。还有那土坯房、黄泥路，这些都是50后、60后的童年回忆呀。现在很多电视剧为了追求画面好看，都喜欢用滤镜，把演员的脸磨得跟瓷娃娃似的。但西北岁月不一样，他追求的是真实，演员的脸上有皱纹，有风霜，这才是真正的演员。这剧的成功，也给现在的影视圈敲响了警钟。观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大家喜欢看的是真实的故事，而不是那些虚假的剧情。与其花大价钱做特效，不如多花点心思在剧本和场景上。这几年，国产剧的质量确实下降了，很多都是流水线生产，剧情老套，演技尴尬。但西北岁月的出现，让我们看到了希望。希望以后能有更多这样的好剧出现，让观众看到真正的历史，感受到真正的感动。这剧值得一看，你觉得呢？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订阅本频道，谢谢大家。